9种值得尝试的天然咳嗽疗法。您正在咳嗽得很厉害吗？在你去药店买止咳药之前，试试这些家庭疗法来缓解咳嗽症状。如果感冒、流感或呼吸道感染让你咳嗽，你想让咳嗽停止，那么你来对地方了。这些自然疗法不仅有效，还得到医生的认可，而且你可能在家随手可得。浸泡百里香。百里香不仅可用于为您的饭菜调味，还是一种令人印象深刻的止咳剂。植物中的挥发油对咳嗽有作用，可以平息咳嗽。百里香可以作为茶饮用，将2茶匙碎叶混合到1杯沸水中，盖上盖子，浸泡10分钟，然后过滤。它作为止咳药的方法是将其添加到蜂蜜和洋葱中。请记住，您永远不应该给1岁以下的婴儿喂蜂蜜，因为有危及生命的婴儿肉毒杆菌中毒的风险。用亚麻籽、蜂蜜和柠檬。磨碎的亚麻籽与一体结合时，会形成一种黏液状物质，可以缓解咳嗽。蜂蜜也有同样的效果。柠檬倾向于减少黏液，所以如果咳嗽的原因是鼻后滴漏或扁桃体炎，柠檬可能会帮助缓解一点。对于这种家庭疗法，将2到3汤匙亚麻籽放入1杯水中煮沸，直到水变稠。过滤后加入蜂蜜和柠檬汁各3汤匙。根据需要服用1汤匙进行咳嗽治疗。吸吮柠檬汁以快速缓解咳嗽。这种治疗不适合胆小的人，但它是更常用的天然咳嗽疗法之一。吸吮柠檬汁有助于减少鼻腔阻塞。柠檬可以帮助身体试图分解黏液，并将其从你的身体中排出。将1/4个新鲜柠檬，撒上大量的黑胡椒和盐，然后快速吸吮以缓解咳嗽。冲泡黑胡椒茶用于湿咳。这种家庭疗法植根于2种截然不同的传统：新英格兰民间医学和传统中医。其背后的理由是黑胡椒刺激血液循环和黏液流动。蜂蜜是一种天然的止咳药和温和的抗生素。将1茶匙现磨黑胡椒粉和2汤匙蜂蜜放入杯中，装满沸水，浸泡，盖上盖子，15分钟。根据需要过滤并饮用。这种天然咳嗽疗法对产生黏液的咳嗽效果最好，不适合干咳。饮用牛奶和蜂蜜。这是结合牛奶和蜂蜜的天然止咳疗法。意大利的一项研究发现，将2茶匙蜂蜜混合到1/3杯牛奶中，与药物 dextromethorphan 和 levodopa-zine 在儿童中能发挥一样效用，而且可能更美味。混入磨碎的杏仁。一些古老的传统认为杏仁有助于缓解支气管问题，包括咳嗽。他们建议将几茶匙磨碎的杏仁与1杯橙汁混合，然后饮用作为天然的咳嗽疗法。多喝水。喝大量的水是最简单的天然咳嗽疗法。发表在美国国家科学院院刊上的一项实验室研究发现，水对于帮助咳嗽患者稀释粘稠的肺黏液至关重要。此外，水可以让你保持水分，这对抵御任何类型的疾病都有好处。冲泡薄荷茶。吸入薄荷精油可以舒缓气管肌肉，从而缓解呼吸并让人放松。身体在某些肌肉群放松后，可以使咳嗽减少。尝试给自己浸泡1杯温暖的薄荷茶作为天然的咳嗽疗法。开动增湿器。干燥的空气不仅会刺激您的皮肤，还会导致您的口腔和喉咙干燥，从而使您咳嗽。我们建议使用加湿器来补充一些水分，并保持气道和皮肤舒适。我们建议将湿度保持在 30% 到 50% 之间，因为任何增湿器都可能促进霉菌和尘螨，并引发哮喘。如果您没有增湿器，请尝试蒸汽淋浴或将热水倒入碗中并吸入蒸汽。